新闻，今天新闻一开始带您来关心盛氏企业的股价再创新高，不只成为市场的焦点，而这波涨势也带动了股市的繁荣，使得大盘突破指数。各位观众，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盛氏集团近期投资开发的金碧辉煌西市镇落成典礼的现场，而我们盛氏集团的负责人盛副盛总裁已经抵达现场准备剪彩。国度成立一个全新的盛氏企业，请问这消息是真的吗？总裁，总裁，听说盛子并没有死，这是真的吗？今天不接受采访，今天不接受采访。他是因为盛子死了，所以他说他想活出盛子的模样。他不是那个帅哥，不是。那个之前新闻闹得很大，说什么盛义是那个败家子，败家子。哎呦，都被新闻搞得好乱，好乱哦。真的。哎呀，好吧。
祝你生日快乐，生日快乐！从今以后，你的名字就叫盛义，不再是孤儿，是我们盛家的人喽。快报：盛氏企业养子盛义资质过差，成绩难看。你有没有听说盛父婚外儿的新闻啊？啊，你说盛义哦？对啊，对啊。我跟你讲超扯那个盛子差太多了吧，就是个败家子啊。一个焦点新闻：盛氏企业养子盛义因为舆论压力，在昨日晚间离家出走。盛氏负责人今日大家没有兴趣。那第二个风险其实就是，即使他有兴趣，那有没有能力可以去摊担企业重责？从前的我。不知感恩也不懂求问，曾经在错了又错的最终，曾经的我否定自我又埋怨所有，最终在笑成失败的漩涡。我也想忘忧一番成就，我也常努力去生活，总有个无形的瑕疵压着，成事不足，来世有余，难摆脱。又以为神很了解我，因为我未来一切在他手中。人的尽头就是神大能的起头，口里承认，心里相信，就必得救。这一刻把我的心交托，掉落，能抬头，能挺胸向前走，就是一波波折的不再是我。这一刻，把我的心交托，仿佛有重担大石掉落。能挺胸向前走，就是一波波折的不再是我，就是一波波折的不再是我，就是一波波折的不再是我。不见一哥，兄弟陪你喝，我给你倒着。哎呀，来来呀，一哥干干干！啊，怎么？难道我真的就是一个败家子吗？
怎么了？烂泥扶不上墙吗？怎么会呢，一哥？拜托，你是我们的一哥哎，叫一声一哥，永远是我们的一哥。来，马上喝了这一杯，把不开心的事情通通给忘了，通通忘掉。哥，来。哇，这酒不错哎。一哥，人生苦短，不要难过了。看，我带了两个漂亮妹妹，哎呦，来来陪一哥消消气。来，好的，招呼我们的一哥。不要难过，哎呦，长这么帅，不可以皱眉头哦。来，喝酒，喝酒，来，啊，开心了吗？没有啊，来，不开心要跟一哥笑笑笑笑。是没吃，真的。喂。什么？别拍了！哎呦！哎呦！哎呦！张一哥，张一哥，打人啦！赶快拍照，拍照！快起来，快起来！我这……别拍了，你疯了！我们……是盛氏企业集团盛义与狗仔队口语纠纷大打出手，双方经挂彩移送警局拘留。狗仔队所属的公司向盛义集团提告赔偿，盛义则由所属的律师交保离开警局，最终结束了一场闹剧。父亲对你刮目相看吗？那我们就用一个不用本钱的方法，就看你敢不敢咯。只要可以证明不是一个废物的，我眉头都会皱一个。哎呀，好办，去搞一箱白粉啊，来个空手套白狼，神不知鬼不觉。哎，是啊，一个到时候啊，你就可以跟你的父亲证明说你是可以赚很多钱的，然后到时候回去你就可以好好当你的二少爷。对嘛，觉得这个计划如何？你说我听听吧。哎呦，哎呀，好好，来来来来，看这边，我们的计划是这样子。
哎，你又怎么那么巧的可以遇见你？来介绍我们小助理给你认识一下。对啊，我今天才来一个礼拜。你在澳洲有什么好玩的吗？哦，对。没有吗？啊？怎么会？因为我很期待你们有很多很好玩的地方，但我没有去过。陌生人做交易，我可不想出现什么差错。要不是因为我的货被人黑了，等等，你不是我们的买主啊？喂，你的买主把这个交易权已经卖给我了。我们快走，不能让他发现是我们黑了货。我可是要货，兄弟给枪杆。喂，我可要先看货。好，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好，没问题。知道了。喂，等等，有人向我告密，这批货是你黑来的，你的货从哪里来？这不可能，岛上的货我可都知道来源。做人质，换他几千万赎金，我们就赚大了！哈哈哈哈哈哈！一定要带他回来。
哈哈，但一个不会，我还蛮信你的。废话少说，让我弟弟过来。你当我傻呀？现在就过来。别让他过来了吧。里面的人注意，里面的人注意，你们已经完完全全被包围了。我们这里是警方，我们这里警方，我们有强大的武力，你们要放下武器投降出来，放下武器，不要做无谓的挣扎。哈哈，可恶呀，让我们死无对证。你是什么样子，都是盛家的人。爸爸爱你，我也爱你。观众新闻快报：盛氏集团公子盛子昨日涉嫌黑市毒品交易案，与地方势力发生严重纠纷，疑似原地身亡。今早经调查局显示，调查结果确定盛子已无生命迹象。不再怕，你看见。
接着我回家，我心不再尴尬，张开双臂拥抱我的家。迎接着我回家，我心不再尴尬，再也不要离开我的家。你是我，你是我生命的依靠，我只想依偎在你胸膛，不再怕你看见我黑暗，因你爱能医治我的伤。迎接着我回家，我心不再尴尬，张开双臂拥抱我的家。迎接着我回家，我心不再挣扎，再也不要离开我的家。你也不要离开我的家，我们一起建造神的家。感恩也不懂求问，沉浸在错的又错的最终。曾经的我否定自我又埋怨所有，最终在笑成失败的漩涡。我也想忘忧一番成就，我也常努力去生活，总有个无形的瑕疵压着，成事不足，来世有余难摆脱。的最终，曾经的我否定自我又埋怨所有，最终在笑成失败的漩涡。我也想